你知道，对我来说，有一个主题曲，我真的那个时候没想到，没有想到这部剧呢，它会这么红，然后也没想到这个主题曲会这么红，结果就被我的朋友抢走了。哪部？谁说我说？被哈林抢走了。流星花园。对啊。真的假的？情非得已吗？对啊。只怕我自己会爱上你，也许有一天骗不自己。为什么余生想唱歌跟那个秋雨一样吗？让你慢慢扭一下，爸爸一起恰恰。哈林哥特色啊！